信根本都不可以愛死身邊的一個，無奈你最夠刺激我，凡事也治到我，幾多黑心的教唆我亦捱得過，來煽風來點火就擊倒我麼？誰戀愛就多障礙，死性我不想改，如我沒有你的愛，我沒法活得來，情人的存在是我從來都自在，難在我拱手讓愛。點解要咁啫？點解唔可以咁啊？你唔覺得好辛苦咩？辛苦，但我中意啊。算罷啦。